第11篇，跋落去田沟仔。周家女，迄天要暗仔，我去沟仔边压树仔栽，刷手灌一跤水桶仔呛水，按算甲打扫扫，摇复复的土肉灌互饱。沟仔无阔，凉浴仔有人外阔。沟仔水无深，桶仔较底嘛才4分1的液。食的树仔栽真可怜，为着多合的缘故，暂时袂当落土用阴的，只好有闲就紧来甲压水会湿嘞。毋知啥缘故，敢若嘛无毛绳仔咧塞，我规个人煞起动戆，正骹半边骹盘打颠，听着水面噗一声，连人挂桶仔就跋落去田沟仔。好佳在鼻孔无堵水，干那喙唇吸着沟仔墘的接骨草甲赤查某尔尔。毋过倒骹已经踏着沟仔底，遐讲理的沟仔水烧好烧好，裤骹讲目甲全涂膏，家己硬一个啊，煞起爱笑。大母人大母种啊，平平路搁也行甲跋跋倒。这毋是头摆跋落水，自细汉就互人经体做软骹鞋，记伫自动浮现5岁迄摆的暗头啊，共款跋落去田沟仔，毋过迄摆较食力，食几若喙田沟仔水，喙箍目甲全涂，坐弄小事，规个人直直要互沟仔底的烂土吸落去，才是互人大惊吓。细粒子、瘦搁薄板的黄酸囡仔，跋落去暗远弯弯的田沟仔，佳在双手是煞捡着一抹田花仔草，才无互水流去。虽然我晾几若摆，毋过善晾都晾袂起来。母啊，搁伫远远的菜园仔遐，伊听袂着细汉查某囝的哭声。袂记得伫沟仔底浸偌久，迄沟仔水到我的胸坎仔深。当12月晒桶真拼咯，草仔丛一直互我带转去，只好搁换捡别丛。无打活，扛袂起来，就是扛袂起来。佳在贵人来啊！对面的阿基伯啊，对遐过，听着我咧喊救人，紧甲我捡起来，搁带去交互阮母啊。毋知母啊看着面头前即身乌噜噜的土红仔，心肝头迄把火有偌大。毋过，伊无甲我骂。目前要紧的是，甲乌鬼鬼的囡仔抢互下看口节。毋过，灶空也未起火，要太有烧水通洗。
下几日，就伫秋风凄惨冷的暗头仔，母啊，甲我拖去附近的公共水道头遐呛呛咧。冷水一个呛，眼甲我骹手肉皮皮喘。土哥强要甲小水坑踢甲甜去，总是这嘛无可奈何。加在天色已经暗昏，除了母啊，无人看到迄个烫白蹄的爱哭囡仔。